接天莲叶无穷碧，映日荷花别样红。本期乘着地铁游昆明，诗诗带你在荷花盛开正当时，一同在昆明赏荷花，与行人吟诗作对，将快乐与祝福协同鲜花送给大家，看看人们眼中的云南美好生活。小姐，你可以抽一张纸条吗？嗯，可以。小荷才露尖尖角，早有蜻蜓立上头。喜欢汉服文化吗？喜欢的。所以今天也穿了汉服的。我每次经过翠湖的时候，都能看到好多就是穿古装的小哥哥小姐姐。嗯，能把这个文化传承下去，我觉得挺好的。对诗送花，可以说出一句和花有关的诗句吗？浔阳江头夜送客，枫叶荻花秋瑟瑟。忽如一夜春风来，千树万树梨花开。愁余年，不染愁青莲不妖。待到山花浪漫时，她在丛中笑。花有重开日，人无再少年。花自飘零，水自流，一种相思，两处闲愁。你们来自哪里？我们来自辽宁沈阳。我们从苏州过来的。广东河南南阳。武汉热干面。你对云南的印象怎么样？云南的印象，那是我们那里是工作地方，这边是养生的地方，很美，然后四季春城。感觉人都挺好的，饭也很好吃，很有特色，风景很好。苏州是梅雨天气嘛，所以就一直在下雨。但你来到这边就很干爽，我觉得这边天气就挺舒服。就有没有吃到什么特色的美食？对，那个鸡爪还有那个手抓饭都挺好吃的。云南的过桥米线，烤乳扇，菌菇汤就很好吃。能不能向外地游客推荐一道昆明的美食？昆明的美食现在是那个汽锅鸡啊，还有那个菌子火锅。过桥米线还是比较好吃的，配料比较多。我比较喜欢吃昆明的是小锅米线。因为最近是荷花的花期，可以向外地游客推荐一下赏花的景点吗？可以，就比如说现在的翠湖，因为翠湖到了夏日，它荷花盛开，非常的漂亮，欢迎大家来昆明翠湖游玩。赏花的景点一般在大观雷啊，还有那个成功的江尾村。夕阳西下，我们今天的赏荷之旅也将画上完美的句号。今天鲜花成为了连接各地友人的桥梁，吟诗送花，感受中华文化的魅力，共享有一种叫云南的生活。美好生活在云南，美好生活在云南，美好生活在云南，美好生活在云南。